老实说，我就不知道这样子也可以自杀，这是为什么？哦，这个很，很有可能会造成这样的憾事啊。真的吗？当然呢、啊。已读不回就去死啊、哦！这个在日本的调查，这个已读不回这四个字出现在通讯软体里面，其实是日本这个非常各异的一件事情。为什么？因为男女朋友交往，然后那个光比如说你传了个讯息给对方，然后对方就是已读不回，你说哎，他已读我了，他什么都没有回我，到底你在那其中太多想象空间。有什么好想象的？就是没空回你，不想回你，懒得回你啊。那你真的是很单身的一个人，因为很多女生就会想到说他是不是怎么样怎么样，然后造成彼此吵架。那有些时候明明也没什么事情啊，然后就变这样。就是男生女生在使用手机跟通讯软体上面来讲，是想法是差很多的。你会吗？如果我真的很在意这女生，当然会觉得很不舒服。就是像我前阵子喜欢一个女生嘛，然后我传给她，然后就下午五点多的时候传，我传了一个就是我被太阳晒得很热的照片给她，我说我今天快被晒死了，就到了晚上九点还没有回我哎。然后后来我就刚好跟朋友就去唱歌喝酒嘛，就有点喝醉，我就打电话去大骂她。啊，他如果觉得你很重要，他一定会 maybe 过一回就回啦，我就不要再跟他联络，何必呢？告诉我们是谁，我们可以帮你跟他联络。寂寞寂寞寂寞。Happy 没回我是正常合理，好不好？我才不敢半夜打去骂他，因为我没他电话。对啊，好不好？反正就是像我们这样讲，好像已读不回，好像没有什么哎。那我们要不要做 ending 啊？没有，已读不回有。这个、没有、啊、真的、啊、这事情真的是有的谈了、啊、一开始以为是没得谈，后来发现这跟现在因为通讯软体这么的发达、嗯、人跟人际的交往已经不是原来的那种经验法则可以运用的，对对 OK 对，这个我们一定要学会、啊、我们在进入今天主题之前，我们先让这个男人来老实说一下。好，来第一题，大红大紫，他叫大根，好，大红大紫跟女友爱你一辈子，你会选哪一个？大红大紫，哇塞！新一代的谐星当中，你觉得你比谁红？这问题你们应该问错人，因为我是属于偶像路线的。打死他！你觉得你模仿谁最像？哦，我模仿张帝大哥真的很像。老师，你音乐可以来一下，我现场就可以唱一段《瓜牛与黄鹂鸟》，谢谢老师。哦，这首歌送给大家啊。今天我真的是很开心，来到这里跟大家谈心。可以打死他吗？没人接气，只好时刻打杯。我们还有多几只手，我们可以来帮忙啊。没人要听唱歌啊。可以啦。好，是。谢谢。上次来点新角色，这看很久。这看很久了吗？对啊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好的东西等一下是不嫌久的。哦。不好啊，真的不好啊，真的不好。你从哪个角度告诉我们那个是好的？一定有更好的，你为什么？原来不是好的了，不是，他标准比较低一点点。好，没关系，大家男生先不要内讧，等一下要一起对对抗。我们是同一队的，我们同一阵线。接下来谁？小哈。我。就位就位。第一题，打篮球跟输给纳豆被正打篮球输给纳豆和被正妹护士触诊，哪一个你最不能接受？被触诊。打说谎要多打五下、哦。林彦君和阿诺，其中一个人一定要退出一起合作的节目，你会选谁？好讲，我还没讲打什么、啊。不讲要被打。阿诺。哦。你看，早就怀疑你们。哎，你们。第三题，被女友嫌不够久跟不够雄伟，哪个比较丢脸？因为不可能不够雄伟，所以是不够久。真的，如果有机会证明给你们看，你们知道厉害了。但是，哇塞，你真的是打得很过瘾哦。哎呦，动身，动怒，建明哥，有戏。好，第一题，最害怕宝妈夺命连环扣，还是宝妈装少女跟你说救命？哦，后面这个。好，第二题，当宝妈对你说我爱你，你会怎么回应她？应该是要立刻回他，我也是。哎呦，感人感人，这不能打，这不能打，这感人。如果你有一天酒后乱性，清醒后你可以接受是小甜甜还是纳豆？我宁愿选择纳豆。这一局不能打，这一局是真心的。你怎么被你选到我了？我们有七个男生，不选纳豆的请举手，是不是？经过了一轮男人老实说时间后，现在要开始进入今天的两性擂台赛。
究竟让人抓狂的简讯鬼回复，是男人神经大条，还是女人太瞎了呢？第一回合要讨论的是，在简讯中，男人总是以最简短的方式回复，看了实在令人超火大呀！我开始的是阿伯，我以为还在，不然你在等什么呢？我想给你一些喘息的空间，不用客气，也给我自己一点。没有，因为我觉得男生有时候，如果你们忙，就说你们忙，不要因为忙，然后想又想敷衍别人，就传一些嗯嗯啊啊的简讯，我不知道是什么意思。例如说呢，有一次我刚好在鞋店。看了一双鞋，是球鞋，不是高跟鞋。我想说，哎，男生应该还蛮懂球鞋的嘛，就问问看了。我老公说，老公怎么样？这双不错吧？想问他的意见。没想到呢，他就回嗯。我想说，嗯的意思是好还是不好？我不明白。我再问他，哎，老公，这双鞋到底是好看还是不好看呢？嗯嗯嗯，两个嗯。我想说，两个嗯到底是好看是吧？我真的不明白。我就说，意思是。他就不回了，我开始就觉得奇怪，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？如果你忙，你就说，哎，我在忙，你要不要自己决定之类，我也可以接受。我就打算说，哎，老公，你这样是什么意思？我不是很懂。他说，哦，就还好。我说，那还好，你也可以跟我说，不要浪费钱，不要买之类的啊，干嘛要跟我说嗯呢？他就说，哦，因为我很忙。我说，那你就直接说你在忙就好了嘛，为什么一定要在面对嗯啊啊呢？对。他已经很明显告诉你他在嗯嗯了，你还要怎么样？他不是在嗯嗯，不好笑，不好笑，学长，我觉得不好笑。你们就回一个说，你就想我在忙啊，没有，因为我怎么样？我跟你讲，因为女生就是这样，女生怎么样？你如果说你问他说这个东西好不好看，你如果回答说好看或不好看，他就会一直问你说不好看在哪里？为什么你觉得不好看？就是啰嗦，就是啰嗦，问一大堆，我告诉你。嗯哎，裁判可以有意见吗？没有，因为我是男生，所以我男生啊，对啊。而且我真的在这边，我要帮男生讲话。有一次，我女朋友她就在上班的时候，她就跟我讲说，她先传了一个说，你记得今天要去交信用卡费哦。我就哦，很贴心。对，然后再来，她就开始跟我抱怨一堆她的那个上班的事情，哔哩吧啦一堆。我就哦，然后再来，她又讲一堆，你在干嘛？你到底在不高兴什么？没，你到底在，对，你到底是在敷衍什么？他没有说不高兴，他说你在敷衍什么？我就嗯，就这样嗯，然后他就很生气，他就说你可不可以多写几个字？那我就觉得很奇怪，我就嗯哼，然后对，嗯哼，对，所以后来不着头，很奇怪，他很奇怪，是什么？我说嗯，他不开心，我说嗯哼，哎，他就开心了，或者是是哦，他就开心了，你知道吗？不能一个字的，不能一个字，一定起码两个字，或者是真的吗？一定要这样，我就觉得很奇怪。那难道说现在其实真的我又很讨厌打字？那难道有什么事情我们不能用电话讲吗？一定要用写字的，一定要打字的，而且打字你还规定我一定要写多少字，然后一定要发挥我那个心里面的那个感觉，这是为什么？就让我想到我小时候。那你坦白说，你那个时候是不是真的在忙手边忙别的事，或者是打电动？他没事，没有，我根本没有事。我就是懒得打字，就是打一个字或两个字。学姐就会让你回想到什么？会，对，小学写作文，他会让我对对小学，我每天都要交一个作文，然后老师都要回你说哦，你的字数不够，对，或者是什么，你请你抒发出你心中真正的感想。我现在已经毕业那么久了，我还要这样吗？然后错字还要写三个框，对，还要圈起来，对，怎么那么烦呢？女生为什么这样？我搞不懂。我们可不可以三个人一起围攻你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等等，怎么样？休息一下，没办法。可以回，先回到舞台上。你只能过去抽大支的，不能过去。我见我姐妹们全部。为什么比赛规则是一对一啊？各位，攻守交换，攻守交换。吴一佩，你跟朱信一交换。好，一佩来交换，交换。我交换。好，我上。我怎么不敢面对我？大哥很弱。不是，我刚刚先回应，为什么男生只打嗯嗯什么哦哦什么之类的？男生就是这样子，刚刚开始交往的时候就长篇大论打了很多，说我今天很想你，跟你出去的时候吃的那个东西多好吃又多好吃，我们明天再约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？等到交往过后就变成嗯哦好啊随便哦，这个我要最讨厌说随便啊随便是什么意思？等一下，暂停暂停，我们帮男生讲一下，我们的选手有这么弱，他还没讲话你就上来了，我一下就很弱啊，等一下，我确实是需要你上来，不是，我跟你们讲为什么，我先回答，因为他有他的抱怨，就是交往前交往后男生大不同，不是，等一下，因为交往前对不对，大家还在小小暧昧，那时候还在互相了解对方，但交往到一个阶段的时候，我们彼此应该心灵相系，就是说，所以彼此心灵相系，你就觉得你对我无话可说了，不是。
二不是代表我二，你自己承认，纳豆你自己承认。是不是你在交往当中，或者是你很有兴趣的女生，你都会查很多给她，然后一旦把到之后就是二哦。哎，你们女生也是，你们女生也是，你们太缺了，你真的是这样，你不可以这样，你不可以这样，吴佩，你不可以，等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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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吴佩，我们都没有办法回答，吴佩，冷静，你刚刚说他这样子，他就是这样，真的是这样，我同意，对了，请你不要演，不要演。不好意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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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一局你们得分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没有了，就这样得分，这完全没办法回答，完全没办法回答，不是不是，我要回答，我要回答，而且我跟你讲，你们先给他这一棒。大哥他有什么恋爱经验吗？你今天在这里是对，为什么是你出来讲？对啊，我那天很丰富哎，我跟你讲，女生最麻，女生真的非常麻烦，因为我很讨厌女生，比方说她传很多说她生气对不对？她马上就会打来啦，因为她不爽嘛。对啊，她就打来啦，然后打来的时候跟她说我在忙的时候，她就会爽。这是可以擦掉的吗？等下吴亦凡，你现在真的是吴亦凡，吴亦凡你现在站三七步是真的要打架是不是？不是，对，而且吴亦凡我跟你讲，好帅，因为你们女生看到文字就是你们是负面，你们是负面的生物，负面想法，你看到就是就觉得是负面，其实我们是。女生，女生，女生，我讨厌别人说男生回一个哦，他就觉得说你在敷衍。把我手机拿，等一下，哦，等一下，把我手机拿来，你现在传一个的给我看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是不是？有贴图，有贴图吗？加一个波浪号。哎，等一下，你自己聊，自己来，我没有办法参与。你们这一棒太强，我们 pass。打不打？不是不是，可以 pass 吗？等一下，可以 pass 吗？哎呀，我有回答你啊！我说其实男生的语，你有回答完吗？男生的语气，你有回答。你认真听，男生的语气，那个文字上面的意思都是你们女生自己想象的。你回到前面他那一题，对，好，追我们的时候就是很多，追到手之后就只剩有没有？其实我觉得有没有？你再回答有没有？知道就没办法回答。这个有没有？有有。再下，我们就赢了，不用再讲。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！下一段，下一段，下一段。多么可怕的气势，吴亦佩独占群雄。要不是现场人不够，以他这种战斗力，起码可以打10个。